诗篇第一百一十六篇，我爱耶和华，因为他听了我的声音，我的恳求，因为他留心听我的恳求。我一生一世要求告他。死亡的绳索缠绕着我，阴间的痛苦抓住我，我遭遇患难和愁苦。那时我呼求耶和华的名说：“耶和华，求你拯救我。” 耶和华有恩典，有公义，我们的神满有怜悯。耶和华保护愚蒙人，我落到卑微的地步，他拯救了我。我的心呐、啊，你要回复安宁，因为耶和华用厚恩待你。主啊，你救了我的性命，脱离死亡；你使我的眼睛不致流泪，使我的双脚不致跌倒。我要在活人之地，行在耶和华面前。 我虽然说，我受了极大的痛苦，但我仍然相信。我在惊惶之中曾说：“人都是说谎的。”我拿什么报答耶和华向我所施的一切厚恩呢？我要举起救恩的杯，称扬耶和华的名。我要在耶和华的众民面前向他还我所许的愿。在耶和华的眼中看来，圣民的死极为宝贵。 耶和华，我真是你的仆人，我是你仆人、你婢女的儿子。我的锁链你给我解开了，我要把感恩祭献给你，我要称扬耶和华的名，我要在耶和华的众民面前向他还我所许的愿。耶路撒冷啊，就是在你的中间，在耶和华殿的院子里，我要还我所许的愿。你们要赞美耶和华。 诗篇第一百一十七篇，万国啊，你们要赞美耶和华；万民呐、啊，你们要颂赞他。他向我们所施的慈爱极大，耶和华的信实永远长存。你们要赞美耶和华。诗篇第一百一十八篇，你们要称谢耶和华，因他本是良善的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愿以色列说。 他的慈爱永远长存，愿亚伦家说他的慈爱永远长存，愿敬畏耶和华的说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我在急难中求告耶和华，他就应允我，使我站在宽阔之地。耶和华是我的帮助，我绝不害怕。人能把我怎么样呢？耶和华是我的帮助，我必看见恨我的人遭报。 投靠耶和华胜过倚靠人，投靠耶和华胜过倚靠王子。列国围困着我，我靠着耶和华的名必除灭他们。他们围绕着我，把我围困。我靠着耶和华的名必除灭他们。他们如同蜜蜂围绕着我，但他们要像烧荆棘的火熄灭。我靠着耶和华的名必除灭他们。 他们极力推我，要我跌倒；耶和华却帮助了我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，我的诗歌，他也成了我的拯救。在异人的帐篷里，有欢呼和得胜的声音说：“耶和华的右手行了大能的事，耶和华的右手高高举起，耶和华的右手行了大能的事。我必不至于死，我要活下去。” 并且要述说耶和华的作为，耶和华虽严厉地管教我，却没有把我置于死地。请你们为我打开正义的门，我要进去称谢耶和华。这是耶和华的门，一人才可以进去。我要称谢你，因为你应允了我，又成了我的拯救。建筑工人所弃的石头，成了房角的主要石头。 这是耶和华做的，在我们眼中看为稀奇。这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我们要在这一日欢喜快乐。耶和华，求你施行拯救；耶和华，求你使我们亨通。奉耶和华的名来的，是应当称颂的。我们从耶和华的殿中给你们祝福。耶和华是神，他光照了我们。 你们要用绳索把寄生拴住，带到祭坛的角那里。你是我的神，我要称谢你；你是我的神，我要尊崇你。你们要称谢耶和华，因他本是良善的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诗篇第一百一十九篇：行为完全、遵行耶和华律法的，都是有福的。 谨守他的法度，全心寻求他的都是有福的。他们不做不义的事，他们遵行他的道。你曾把你的训词吩咐我们，要我们殷勤遵守。但愿我的道路坚定，我要遵守你的律例。我重视你的一切诫命，就不至于羞愧。我学会了你公义的法则，就以正直的心称谢你。我必遵守你的律例。 求你不要把我气绝。少年人用什么洁净自己的行为呢？就是要遵守你的话。我一心寻求你，求你不要容我偏离你的诫命。我把你的话藏在心里，免得我得罪你。耶和华，你是该受称颂的。求你把你的律例教导我，我用嘴唇传扬从你口中所出的一切典章。 我喜欢你法度定下的道路，如同喜欢一切财富。我要默想你的训词，重视你的道路。我喜爱你的律例，我不会忘记你的话。求你恩待你的仆人，使我可以活着，也可以谨守你的话。求你开我的眼睛，使我能看出你律法的奇妙。我是在世上做寄居的，求你不要向我隐瞒你的命令。 我常常切慕你的典章，以致我心力交瘁。那些受咒诅的傲慢人和那些偏离了你诫命的人，你必斥责他们。求你除去我所受的羞辱和藐视，因为我遵守你的法度。虽有做领袖的作着毁谤我，你的仆人却默想你的律例。你的法度是我的喜乐，是我的谋士。我快要归回尘土。 求你按着你的话把我救活过来，我沉明我所行的，你就应允了我。求你把你的律例教导我，求你使我明白你的训辞，我就默想你的奇妙。我因愁苦而流泪，求你照着你的话使我坚强，求你使我离开虚晃的路。施恩把你的律法赐给我，我拣选了信实的道路。 我把你的典章摆在我面前，我谨守你的法度，耶和华，求你不要使我蒙羞，因为你使我的心舒畅，我就跑在你诫命的路上。耶和华，求你把你的律例指教我，我必遵守到底。求你赐我悟性，我好遵守你的律法，我必一心谨守。求你领我走在你诫命的路上。 因为这是我喜悦的，求你使我的心倾向你的法度，不倾向不义之财。求你使我转眼不看虚空的事，又使我在你的道中存活。求你向你的仆人实践你的诺言，就是你向敬畏你的人所应许的。求你使我所怕的羞辱离开我，因为你的典章都是美好的。我切慕你的训词。 求你使我活在你的公义中，耶和华。愿你照着你的应许，使你的慈爱、你的救恩临到我，我就有话回答那羞辱我的，因为我倚靠你的话。求你使真理的话总不离开我的口，因为我仰望你的典章。我要常常谨守你的律法，直到永远。我必行在宽阔之处。 因为我一向寻求你的训词，我在君王面前讲论你的法度，也不以为耻。我要以你的诫命为乐，这些诫命是我所爱的。我又要向你的诫命举手，这些诫命是我所爱的。我也要默想你的律例，求你纪念你向你仆人应许的话，因为你使我有盼望，你的应许使我存活。 这就是我在困苦中的安慰。骄傲的人苛刻的讥诮我，我却没有偏离你的律法。耶和华，我思念你在古时赐下的典章，我就得了安慰。因为恶人离弃你的律法，我就非常愤怒。在我寄居的住所里，你的律例成了我的诗歌。耶和华，我在夜间纪念你的名，我要谨守你的律法。 我这样做是因为我遵守你的训词，耶和华，你是我的业份。我曾说我要谨守你的话，我曾一心向你祈恩，愿你照着你的应许恩待我。我思想我所行的道路，就转回脚步归向你的法度。我赶快谨守你的命令，不敢单言。恶人的绳索虽然捆绑我，我却不忘记你的律法。 以你公义的典章，我半夜起来称谢你；凡是敬畏你、谨守你训词的，我都与他们为友。耶和华，你的慈爱遍满大地，求你把你的律例教导我。耶和华，你向来照着你的话善待你的仆人，求你把聪明和知识指教我，因为我信靠你的命令。我受苦以先，犯了错误。 现在我谨守你的话，你本是良善的，你所行的也是良善的。求你把你的律例教导我。傲慢人用谎言重伤我，我却一心遵守你的训词。他们的心麻木如同蚩尤，我却喜欢你的律法。我受苦是对我有益的，我也要使我学习你的律例。你口中的律法对我有益，胜过千千万万的金银。 你的手造了我，建立了我。求你使我有悟性，可以学习你的命令。愿敬畏你的人看见我就欢喜，因为我仰望你的话。耶和华，我知道你的盼语是公义的。为了你的信实，你使我受苦。求你按着你给你仆人的应许，以你的慈爱安慰我。愿你的怜悯临到我，使我活着，因为我喜欢你的律法。 愿傲慢人蒙羞，因为他们以诡诈污蔑我。至于我，我却要默想你的训词，愿敬畏你知道你法度的人都归向我。愿我的心在你的律例上无可指责，使我不致蒙羞。我渴望你的救恩，以致心力衰竭；但我仍仰望你的话，我仰望你的应许，以致眼睛昏花。我说。 你什么时候才安慰我呢？我虽然好像烟熏的皮带，我却没有忘记你的律例。你仆人的日子还有多少？你什么时候才向那些逼迫我的人施行审判呢？傲慢人为我掘了坑，他们就是那些不按着你律法而行的人。你的一切命令都是可信靠的。他们以诡诈逼迫我，求你帮助我。 他们几乎把我从世上除灭了。至于我，我却没有离弃你的训词。求你照着你的慈爱使我存活，我就必谨守你口中的法度。耶和华，你的话存到永远，坚立在天上；你的信实存到万代，你坚立了地，地就长存。天地照着你的安排存到今日。 因为万有都是你的仆役。如果我不是喜欢你的律法，就早已在苦难中灭亡了。我永远不会忘记你的训词，因为你用这些训词使我存活。我是属于你的，求你拯救我，因为我寻求你的训词。恶人等待着要把我毁灭，我却思考你的法度。我看一切圆满的事都有尽头。 只有你的命令是广阔无边的，我多么爱慕你的律法，终日不住的默想。你的命令使我比我的仇敌更有智慧，因为你的命令常存在我里面。我比我所有的老师明智，因为我默想你的法度。我比老年人更明理，因为我遵守你的训词。我制止我的脚不走任何邪恶的路。 我要谨守你的话，我没有偏离你的典章，因为你亲自教导了我。你的话语在我的上堂多么甜美，在我的口中比蜂蜜更甜。我借着你的训词得以明白事理，因此我恨恶一切虚晃的道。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我曾起誓，并且坚守誓言。 我必遵守你公义的典章，我受苦极重。耶和华，求你照着你的应许使我存活。耶和华，求你悦纳我口中的甘心计，又把你的典章教导我。我的性命常在危险中，我却没有忘记你的律法。恶人虽然设下陷阱要害我，我却没有偏离你的训词。 我以你的法度为我永远的产业，因为他们是我心中的喜乐。我专心遵行你的律例，永不改变，遵行到底。我恨恶心怀二意的人，我却喜爱你的律法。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我的盾牌。我仰望你的话。作恶的人呐、啊，你们离开我吧，好让我遵守我神的命令。求你照着你的应许扶持我。 使我存活，不要使我因仰望你而蒙羞。求你扶持我，我就必得救。我必常常重视你的律例，偏离你的律例的，你都把他们弃绝。他们的诡诈是徒然的。世上所有的恶人，你都把他们除灭，如同除去渣滓。因此，我喜爱你的法度，我因惧怕你而站立，我畏惧你的审判。 我曾秉行公义，求你不要把我撇下，交给欺压我的人。求你做你仆人的保证人，确保我的好处，不要容傲慢人欺压我。因盼望你的救恩和你公义的应许，我的眼睛都昏花了。求你按着你的慈爱待你的仆人，把你的律例教导我。我是你的仆人，求你赐我悟性，使我可以明白你的法度。 现在是耶和华行动的时候，因为人都违反了你的律法，因此我爱你的命令胜过金子，甚至胜过金金。在一切事上，你所有的训词我都视为正直，我恨恶一切虚晃的道。你的法度奇妙，所以我必遵守你的法度。你的话一解开，就发出亮光，使愚人有悟性。 我张口喘气，因为我切慕你的命令。求你转向我，恩待我，像你素常对待那些爱你名的人那样。求你用你的话引导我的脚步，不容什么罪孽辖制我。求你救赎我，脱离人的欺压，好让我谨守你的训词。求你用你的脸光照你的仆人，把你的律例教导我。我的眼泪像河水涌流。 因为人都不谨守你的律法，耶和华，你是公义的，你的判词也是正直的，你以公义和至诚命定了你的法度。我心中迫切如同火烧，因为我的敌人忘记了你的话。你的话语十分精炼，因此你的仆人喜爱你的话语。我虽然微笑被人藐视，我却没有忘记你的训词。 你的公义是永远的公义，你的律法是可信可靠的。我遭遇患难和困苦，但你的命令仍是我欢喜的。你的法度永远是公义的，求你赐我悟性，好让我存活。耶和华，我一心呼求你，求你应允我，我必遵守你的律例。我向你呼求，求你救我，我必谨守你的法度。天还未亮。 我就呼求救助，我所仰望的就是你的话。我整夜睁开眼睛，我要默想你的话语。耶和华，求你照着你的慈爱垂听我的声音，求你按着你的公正使我存活。追求奸恶的人临近了，他们远离你的律法。耶和华，你和我十分接近，你的一切命令都是可信可靠的。 我从你的法度早已知道，这些法度是你立定存到永远的。求你查看我的苦难，搭救我，因为我没有忘记你的律法。求你为我的案件申辩，救赎我，按着你的应许使我存活。救恩远离恶人，因为他们不寻求你的律例。耶和华，你的怜悯浩大，求你照着你的公正使我存活。 逼迫我的和抵挡我的很多，但我没有偏离你的法度。我看见诡诈的人就讨厌，因为他们不遵守你的话语。你看我多么爱你的训词，耶和华，求你按着你的慈爱使我存活。你的话的总纲就是真理，你一切公益的典章要存到永远。领袖们无缘无故迫害我，我的心却畏惧你的话。 我因你的话语欢喜，像得了许多战利品的人一样。虚伪是我憎恨厌恶的，你的律法却是我所爱的。我以你公义的典章，一天七次赞美你。喜爱你律法的必有丰盛的平安，什么都不能绊倒他们。耶和华，我要等候你的救恩，我要遵行你的命令，我的心谨守你的法度。 这些法度是我热爱的，我谨守你的训词和法度，因我所行的一切都在你面前。耶和华，愿我的呼求达到你面前，求你照着你的话赐我悟性；愿我的恳求达到你面前，求你照着你的应许拯救我；愿我的嘴唇涌,涌出赞美的话，因为你把你的律例教导了我。 愿我的舌头歌唱你的话语，因为你的一切命令都是公义的。愿你的手帮助我，因为我选择了你的训词。耶和华，我渴慕你的救恩，我喜欢你的律法。求你容我活着，可以赞美你。愿你的典章帮助我。我向王阳走迷的路，求你寻找你的仆人，因为我没有忘记你的命令。 诗篇第一百二十篇，我在急难中呼求耶和华，他就应允我。耶和华，求你救我脱离说谎的嘴唇，救我脱离诡诈的舌头。诡诈的舌头啊，他要给你什么呢？他要加给你什么呢？就是勇士的利剑和罗藤木烧的炭火。我寄居在米舍，住在基达的帐篷中，有祸了。 我和恨恶和平的人同住的太久，我希望有和平，但我一说话，他们就要征战。真言第二十四章：你不要嫉妒恶人，也不要期望与他们共处，因为他们的心图谋强暴，他们的嘴唇讲论奸恶。房屋的建造是凭着智慧，又借着聪明得到坚立。 并且借着知识，各房间充满各样宝贵和美好的财物。智慧人大有能力，有知识的人力上加力。你要凭着智谋去作战，谋士众多就可得胜。智慧对于望人来说是太高超，因此他在城门口哑口无言。计划作恶的必称为阴谋家。 愚妄人的计谋尽是罪恶，好讥笑人的是人所厌恶的。你在患难的日子若是懈怠，你的力量就微小。被拉到死地的人，你要拯救；将要被杀戮的人，你要挽救。如果你说这事我不知道，那衡量人心的不明白吗？那看顾你性命的不晓得吗？ 他不按照个人的行为报应个人吗？我儿，你要吃蜜，因为这是好的。吃蜂房下滴的蜜，就觉甘甜。要知道，智慧对你的心也是这样。如果你得着智慧，就必有好结局，你的盼望也不会断绝。恶人呐、啊，不要埋伏攻击一人的住处，不要毁坏他的居所。 因为一人虽然七次跌倒，仍能再起来，但恶人必在祸患中绊倒。你的仇敌跌倒的时候，你不要欢喜；他绊倒的时候，你心里不可欢乐。恐怕耶和华看见了就不喜悦，把他的怒气从仇敌的身上转到你的身上。不要因作恶的人心怀不平，也不要嫉妒恶人。 因为恶人必没有好结局，恶人的灯必要熄灭。我儿，你要敬畏耶和华，也要尊敬君王，不要与叛逆的人结交，因为他们的刑罚必忽然临到。耶和华与君王要施行的毁灭，谁能晓得呢？以下也是智慧人的话：审判的时候看人的情面是不对的。 对坏人说你是好人的，万民都要咒骂他，万族都必憎恶他。指责坏人的必得欢悦，美福必临到他们。应对诚实的如同亲吻别人。你要在外面预备好你的工作，在田间为自己准备妥当，然后建造你的房屋。不可无故作证指控你的邻舍。 不可诬告他人，你不可说人怎样待我，我也怎样待他。我要照他所行的报复他。我经过懒惰人的田地，无知人的葡萄园，只见到处长满棘梨，地面盖满刺草，石墙也倒塌了。我看了就用心思想，我见了就领受了教训。在睡片时，打盹片时。 抱着手躺卧片时，你的贫穷就必向强盗来到；你的缺乏就必向拿兵器的人来到。